我就是没有注意糖指数过高，才会造成现在要洗肾跟药不离身的情况。现在除了吃药以外，药师还叫我搭配红原生益苦瓜生态，我每天都会吃。吃了一段时间后，发现糖指数很稳定，整个人也变得很有精神，药量也减少了。红原生益苦瓜生态真的是太赞了。我经常头晕爱睡觉，还曾经忽然眼前一片黑看不见，经过检查之后才发现我的糖指数过高，差一点就要失明了。医生说我这样子很危险，要我好好控制。现在我每天都吃红原生益苦瓜生态来稳定我的糖指数，吃了两个礼拜之后，我的头不会晕，眼睛也看得很清楚了。红原生益苦瓜生态真的是太棒了。我因为平常饮食不均衡，爱吃甜食，爱喝手摇杯，前阵子体检报告出来发现我有三高，尤其是糖指数过高，我真的很担心我的健康。医生建议我吃这个红原生益苦瓜生态，吃了三个月再回去复检，所有指数都正常，红原生益苦瓜生态效果真是太好了。我因为有遗传性疾病，常常频尿，容易口干舌燥，尤其是脚都很容易水肿，整个人都很不舒服。直到我前一阵子突然站不稳，跌了一大跤，送医院后才发现原来是我的糖指数超标。还好我的儿子担心我，特别买了红原生益苦瓜生态给我吃。我持续吃了半年后，脚不肿也不麻了，而且糖指数也下降很多。红原生益苦瓜生态真的是我的救星哦。